本节目由 White Car 视频原创制作。丰田旗下全新的2018款凯美瑞拥有不错的外观和内饰设计，上市之后很多消费者就做好决定准备入手。不过就在前不久，一起事件让本来准备购买的人纷纷打了退堂鼓，那就是18款凯美瑞的泥浆门事件。说起泥浆门事件，可能有的人还不太清楚具体是什么情况。首先让我们来回顾一下这个事件。起初只是个别的凯美瑞车主出现发动机舱内有泥浆混入的情况，不过随着购买和使用的人群更多，就出现了很大一批车主都反映此类问题的发生。虽然说发动机舱内在汽车行驶后短期出现有脏污的情况没有太大影响，但是长时间下来，泥浆是否会对整个车辆和发动机造成危害就不得而知了。不过在出现大批车主反映此类情况之后， 4S 店也做出了像是官方统一过口径的解释。首先说明发动机舱并不是封闭的，行驶过程有溅入的泥水属于正常情况，然后称发动机舱内的零件和线路都经过防水防锈处理，溅入泥水不会造成影响。真的有泥水的发动机舱，官方觉得只是不美观而已。不过真的这个情况倒是有人发现了根源所在，其实是车体内某细孔没有堵实造成的。有的车友用东西填补空缺，发动机舱内有泥水的情况就会得到解决。网友直言称，第一次见把偷工减料说得这么清新脱俗的，希望丰田厂商能尽快给广大用户一个解决方案，这才是良久之策。